是 Corin， 我回来啦。没有啦，暂时回来而已。那我就简单跟你们讲一下，为什么我这么久没更新影片，到底在忙什么。总之来说，就是我因为要上大学了，高中最后一年就比较忙，课业比较多，然后准备大学需要准备很多很多东西，尤其是因为我是考音乐系，所以我要准备很多很多的面试啊、录音啊、audition 啊，我还有参加两个钢琴比赛，所以就比较忙一点哦。然后为什么我戴口罩？因为我确诊了。对，加拿大现在不需要戴口罩，他没有强制你戴口罩了。在学校也九成的学生也都没有在戴口罩，可是我还是每天都戴着。可是呢，还是确诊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就是这样。所以我今天是第六天，隔离只需要五天，然后今天就突然有一点头痛，所以就还是戴一下吧。但是其实家里现在只有我一个人啦，所以其实不用戴，我只是想要遮一下我下巴的痘痘而已。OK， 所以今天为什么我要突然拍片呢？就是因为这个星期天就是母亲节了嘛。那通常母亲节啊、父亲节啊，或是我爸妈他们生日的时候，我都会做卡片或是送礼物给他们。那现在长大就懒得做卡片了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就做一首短短的歌送我妈好了。那其实这也不是我第一次写这种短歌，这其实是第二次。第一次是我爸生日的时候，我就做了一首30秒左右的歌。然后后来我妈生日，我本来也要做一首短歌送给她，但是那时候是接近期末的时候，所以就很多很多的作业，然后就没有时间用。其实我有写，只是没有用完，所以就后来就没有送给她。所以今年母亲节我就想说，那就再做一首歌吧，然后把它做完。这首歌呢，我也是前几天突然想到啊，母亲节要到了，完蛋，怎么办？差一点忘记。那时候想起来母亲节要到了，其实是应该是半夜12点，我就赶快想一段旋律，然后用手机录起来，然后歌词随便写一写。隔天起来我就开始在那边编曲，然后把歌词写得再更好一点，虽然也没有到多好。那现在是还没有用完，差不多80%吧，反正就是这样。那我们就先来听一下我目前有什么东西，给你们听一点点就好了，完整的我们留到后面再一起听。那就先给你们听一点点吧。就先这样。那因为歌声的部分我还没有录完，所以我现在就先来录。你干嘛啦？什么东西啦？做了什么啦？你是不是做了一首歌啦？我怕我就要跑走了。为什么你怕我就要跑走？付出的每一
怎么你没有参与？自己不敢定自己唱，然后跑出去又没东西，做的不错啊。我生日要两倍啊，我也算生日多一点。就是说，就是我可不可以用你们的卡买一个东西，然后再 e-transfer 给你？他想要买一台他喜欢的相机啊。那之前全部缺货了，那已经不知道缺多久，然后现在突然多出一台，我又买到了，然后呢？可是我的卡有 limit， 所以他不给我刷。